我好像总是控制不好爱一个人的度，我只要真的喜欢一个人，我就会发了疯的在意，我会每天都在想他到底是不是真的喜欢我，他这么做到底是为什么，那么做又是为什么，我会放大每一个细节，一一揣摩，确认对方是不是和我一样真诚。我学不会网上那些权衡利弊、欲拒还迎的招数，我知道学那些玩意儿我能赢，但是我不想，我只想要你。所以即使我假装不在意你，那些喜欢那些心动还是会从我的眼睛、我的鼻子、我的嘴巴、我身体的每一个毛孔跑出来，他们跨越我的防备，无时无刻的不再跟你说我喜欢你，是吧？也许像我们这样的人真的太幼稚，太爱你会吓跑你，假装不爱你，那就是真的不爱你。